近日，中国房地产业界的标杆企业恒大集团在香港法院被正式判决清盘。这一令外界震惊的消息，象征着中国房地产泡沫开始走向破裂，背后还隐藏着一个关乎中国经济前景与政治命运的惊天大秘密。7次延期后，标杆房企硬碰硬破产清盘。1月29日，香港高等法院终于对恒大集团作出清盘令。此前数月，外界一直在猜测恒大会不会真的被判决清盘。毕竟，作为中国最大的房地产开发商，恒大的倒闭将对整个行业产生难以估量的连锁反应。然而，法官最终基于恒大无法提出可行的债务重组方案这一客观事实，依法作出清盘判决。自2022年6月债权人提出清盘申请以来，案件被推迟了7次之多。如今，中国监管部门已禁止恒大新增债务融资，致使其原有重组方案无法实施。在清盘令颁发后，恒大相关上市公司的股票也被紧急停牌。外界仅靠想象都难以估计这一判决的后果将有多么惨重。恒大覆灭，许家印帝国的终结。破产清盘一旦激起千层浪，恒大集团的覆灭伴随着外界对许家印个人命运的热烈讨论。曾几何时，他还高调宣称我可以一无所有，但股东不能一无所有。没想到，如今股东债权人却是一无所有，而他自己却在事前着手资产转移。这无疑进一步激起外界对许家印个人品格的质疑。许多人直言这是典型的弗拉迪式资本家。比起积极面对危机，保护股东利益，他更关心的似乎是自己的财富和地位。在许家印试图保全个人财富的同时，恒大集团则在他的放纵下进一步撑不住了。旗下的恒大汽车业务投入巨资却一无所获，汽车销量和盈利能力都大幅不及预期。恒大汽车总裁刘永灼更是被调查涉嫌违法犯罪。与高调吹嘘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如今的恒大集团已经濒临崩溃。在香港法院宣布破产清盘后，这家公司将丧失对旗下资产的所有处置权。恒大所剩无几的钱很可能将用于清偿债务，而不是进一步运营。公司高管和核心人物也难逃厄运。许家印和儿子许腾鹤都面临调查和起诉，这无疑是对许氏父子多年来胡作非为的最终审判。他们可能将在牢狱中度过余生，为多年来的失信和损人利己付出惨痛代价。恒大覆灭的直接影响就是千万业主的切身利益将面临巨大不确定性。尽管官方表示保交楼将是清盘后的首要任务，但对恒大能否兑现诺言，外界并不存太大希望。毕竟，这个曾信誓旦旦要保护股东利益的公司，如今已经名存实亡。站在历史进程中审视，恒大的覆灭并非意外，而是必然。一个企业没有强大的管理和风险控制，依靠杠杆聚集资源扩张，其倒下只是时间问题。许家印对恒大的操控无异于放任一个病人任由病情恶化，最终心电图呈现一片平直。恒大覆灭之时，许家印的商业帝国也随之灰飞烟灭。这个靠炒房起家的土豪强人，最终也难逃被这个行业吞噬的宿命。钱来如流水，人去楼空。恒大不再大，许家印这个名字也将在人们记忆中逐渐风化。无论一个企业王国多么辉煌，没有真正为社会创造价值，那终将是昙花一现。恒大的覆灭警示人们，企业的命运取决于是否真正为社会和客户创造长期持续的价值，而不是面子工程和高调吹嘘。许家印和他的恒大帝国最终在自身的膨胀和失控中覆灭，这无疑是一个刻骨铭心的教训，也将成为后人谈资产风险防控之难的永恒案例。房企资金链断裂，上万业内人无家可归。恒大违约可以称之为中国房地产业的分水岭事件。自那时起，
业已有50多家房地产公司在其引领下步入违约深渊，成千上万的行业从业者失去了饭碗。更加令人心碎的是，许许多多置业的家庭因为房企资金链断裂、楼盘停工，而面临无家可归的痛苦遭遇。他们原本期望通过购房实现小确幸，却在房企倒闭一刹那间蒙受了巨大苦难。业内分析指出，恒大作为龙头房企的轰然倒下，必将导致整个行业的信任危机和投资荒。房地产业从业者找工作将更加困难，而开发商获得融资建设新项目的可能性也将骤减。像多米诺骨牌一样，这场危机有可能让中国整个房地产市场在短期内陷入瘫痪。抵押举债模式破产，警钟为巨头敲响。时至今日，我们终于可以清楚看到，中国房企通过高杠杆运营和举债膨胀的增长模式已经彻底失败。商誉再高的恒大都没有逃脱被清盘的厄运，这为整个中国房地产业界敲响了警钟。不再有所谓大而不能倒的过大到不能倒闭企业，一切繁荣都终将走向衰败。行业内的每一个公司都必须正视经营中的巨大风险，谨慎控制杠杆比率，妥善应对可能到来的流动性风暴。如今，在整个中国经济陷入衰退的背景下，房企恐怕已经很难指望政府或监管部门给予解困之手，他们只能依靠自身实力支持下去。而对于实力欠佳者，破产清算似乎也已经是道路的尽头。恒大倒闭雪上加霜，中国楼市难现曙光。在如今中国整体房地产市场低迷的大背景下，恒大的倒闭无疑是雪上加霜，它必将进一步打击消费者和投资者对中国房地产业的信心，让市场陷入更加惨淡的低潮。根据统计，中国民众属性投资中有 70% 流向了房地产业。可以说，如果房市继续下滑，整个中国经济都将面临硬着陆的巨大风险。而在恒大事件发生之后，外界对于中国政府最终会否出手救市也将彻底丧失信心。毕竟，就连商誉和实力如此雄厚的龙头房企都被任由倒闭，普通买房者和投资者又还能指望政策带来何种指望？可以预见，在信心缺失、需求下降的情况下，中国房地产市场短期内很难出现曙光。行业内企业也将在资金链断裂后接连倒下，为实体经济与就业市场带来连锁震荡。政治生死攸关，恒大清盘真能落实？恒大集团被清盘一事，其影响远不止经济层面，更为重要的是，它将冲击国家政治的稳定基石。外界普遍认为，如果恒大清盘在境内真正得到执行，势必会在房企之间、地方政府之间以至整个金融体系中产生连锁反应，这最终将让政权在经济失控的情况下失去执政的合法性基础。换句话说，政权的生死存亡都将与恒大清盘的最后命运紧紧扣连。它绝不会允许清盘令得以全面实施，并在境内金融体系引发不可控后果。那么，政权会如何自救于水火？答案十分明确，它必将动用所有政策工具，强力干预，逐步化解这场房地产危机。我们有理由怀疑，政权会指示地方政府支持项目完工交房，同时透过国企承担部分恒大债务。它甚至还可以利用司法手段，直接阻挡境外清算人接管在华资产。总之，此次事件充满变数，外界谨防政权为自保而采取的种种异常举措，共同见证这场与万亿美金产业相关的政治生死游戏。